在杨诗雨，我的每次成长都伴随着特别痛苦的经历。人要在生活的历练中才能成长，所以我不太喜欢自己目前安逸的生活状态。感谢父母的呵护，现在我要用自己的能力去完成我自己的野心。杨诗雨，男，25岁，内蒙古人，呼和浩特国际教育学院专科，国际教育专业。大家好，我叫杨诗雨，今天来这里，我的第一志愿还是主要想做一位助理。我知道总裁助理他并不是一个基础岗，所以如果没有生活助理的话，执行助理行政助理也是可以考虑。那个第二点是我还可以尝试一下设计方向，对于文字啊，或者是那个画画啊，或者是排版啊，都有一些相应的基础。然后第三点呢是个人比较偏爱的那个娱乐与传媒，台前幕后都可以。如果非要说是如果具体到岗位的话，活动策划和活动执行，虽然我没有做过，我是职场小白，但是我觉得我可以胜任。然后最后一点呢，是我朋友比较多，我只依赖自己的朋友圈微信就可以使链接和网页那个达到十几万的浏览量，所以那个牛皮吹到这里，那个谢谢大家。别装老实了。杨诗雨用三句话来形容：开着保时捷，也弄过演唱会，关键他还冲冠一怒为红颜。我这样说正确吗？其实是他怒了，我其实并没有怒。那你就说说这事儿呗。就是一位学姐可能是比较喜欢我，当时还是初中的，我也不懂这些，所以我也是莫名其妙的，然后就是被找上了麻烦。你也不懂爱情是吧？不懂呀，当然不懂。莫名其妙被人喜欢上了，然后莫名其妙被人算计了，没算计成，对吧？对。然后你怎么算计他的呢？我没有算计他，就是有你动武了？有个，哎，我就觉得奇怪啊，保护的我。你这时候说这话，好像显得说这事儿显得特腼腆，不好意思说。那你为什么要跟编导说呢？这个他问到了，说我为什么换了这么多学校？我说啊，我因为我打架也被开除，然后学习太差了，所以就经常被开除了好几学校。你是个问题少年啊！以前是。父母感情怎么样？父母那个，在我很小的时候，我就自己生活。初中、小学我就住校，然后初中父母离异。然后高中和大学也到现在一直都是自己生活，就是已经习惯这个状态啊。然后想，那你父亲再婚了没有？在了，父母分别再婚，都再婚了。对，哦，你父亲他父亲对他挺好的，开着保时捷是你爸送的是吗？对。什么型号啊？911。911，那肯定在学校很拉风了。对，这是我的从高中开始就是我的风格。高中开始就是你的风格。就高中就是我在已经就学校已经。就比较有名气。你在学校有名气是因为有个有钱的爹，还是因为别的？是因为才艺。才艺。对。唱歌。跳舞。跳舞跳得好。我们说说演唱会的事儿好不好？演唱会的事儿啊。说说演唱会的事。来。这个事儿就是个人比较那个引以为傲，因为就是我感觉这件事情做。注意啊，说这场演唱会的时候。如果是你自己组织的、策划的，最好把你的能力体现出来，也算是给大家一个技巧展示，好吗？行，技巧方面的展示，那我就提前说一下，这个从策划到执行，到找主持人、批场地，还有跑车、模特，还有活动的策划，还有抽奖环节，包括礼物，这都是我自己来的。一个人呢？对，安保部，还有礼仪，还有灯光舞美乱七八糟，所有全部都是我一个人一个月之内完成的。多少人的演唱会啊？将近1000人。1000人。对。场地是哪儿？场地是学校的讲坛，百年讲坛。你自己去申请的？对，批的场地。那接下来其他的方面的资金你是怎么筹措的呢？就是拿的我现有的资源，就是观众热度，然后去唤起媒体资源，然后媒体来了以后，然后再利用以媒体为准，为基本，跑车、那观众这些为辅，然后再去和赞助商去要这个钱，最后就是拿我自己，就是意思，我觉得就是资源整合的比较好。拉了多少赞助？
拉了7万多，够用。7万多，对，都是你一个人拉的。啊，对，对，都我去。你可以啊。所以我觉得我虽然没。你为什么不向你爸要钱？就是因为他没给我。哦，你本来是向他要钱。对。他没给。没给。他为什么不给呢？连跑车都买了吗？他觉得，对，他就比较奇怪嘛。他是很多事情他可能有自己的想法，我是不能理解，但是他不太支持我想去做的东西。啊。所以我现在就是想脱离开对家庭的依赖，自己出来。啊、你父亲是做什么企业的？就是那个建筑材料。那你再跟他干不就是了吗？我不想跟他干。为什么不想跟他干？因为他们那个路我觉得不太适合我，而且我爸不太相信我。不太相信。对。啊，那你自己创业呗。我个人其实偏向于创业的，就是实话实说。啊、你要薪资多少？啊，其实薪资多少对我来说不太重要，因为我感觉好有情怀。他就是想来学习一下啊，到底要多少薪资，必须要有一个数。薪资能够保证基本的生活就可以了。不低于3000。3000应该是少了一点吧，我感觉。你要怎样？你到底要多少？4000或者5000，5000。4000。哎，这对你来说有意义吗？你那车换个轮胎都。我不开车呀，我要上班的话，我就抛开我现在所用的。就要卖了。放着呗，我其实很能吃苦的，我从我没说你不能吃苦，对啊，你到底4000、5000、4000，4000啊，有地域限制吗？内蒙古最好，北京如果老板特别赏识我的话，我可以抛下一切东西来为老板。那男孩其实很阳光啊，本身的我看表现出来的头脑啊，包括反应啊，包括还有他的一些市场营销能力都挺强的，挺适合创业的。但是呢，我再说一下，就唯一的一个遗憾的地方，就是你的父母给你的这种教育方式不太好。因为我身边有跟你一样的这种父母，很有钱的，孩子跟你一模一样大，但是他们的教育方式啊，第一重视孩子上学，让他上一个很好的大学，甚至到国外念学；第二呢，就是不给他那么多乱七八糟的钱。我看到你的就觉得你跟他是一样，是一块非常好的材料啊，但是在你这个父母的这种教育方式下，其实挺可惜的。我觉得你父亲积累起来的人脉资源你是可以用的，你可以超越你父亲过去所有的骄傲和荣誉，你可以比他干得更好。我特别不赞成贺东东说这个，就他特别不尊重现实，他的文化程度现在是很低的呀。为什么老让他借着那成就一定跟文化知识要画等号吗？不一定啊。我跟你说，他得有他如果没一定的积淀的话，他根本 hold 不住，他还年轻，hold 不住那些个资源。他还年轻啊！你不能老用他，他年轻，咱们就应该教他去补充他失去的东西。如果有先天的优势，为什么不利用？这是贺东东的观点。王琦的观点是，有先天新优势对你没有多大，跟你没有多大的关系，你自己一定要从头再来。对，是吧？有谁支持王琦的观点？有谁支持贺东东的观点？就你的意思是不是，知识比人脉更能改变命运？是这个观点、啊？对，没错没错。我因为我这个资源在什么时候用是最重要的。你一定要有能力去运用这资源。对对对。其实他现在去进入社会，想找一份普通的工作，是帮助他学习认识这个真正的社会，而不是被很多的钱堆积出来的那样的一个社会假象。我问一下贺东东说的。你说父亲给你留下来的所有的优势，你都可以因势利导的发挥，然后比父亲做得更好，对吧？你是这样说的吧？你给我举几个有这样的例子给我听听，有吗？有这样的孩子吗？太多了。你举吗？我身边这样的例子太多了。不，你举我们知道的。大的知名的，我要想一下。我告诉你就没有。其实可以不用在同一个领域啊。嗯。这个我觉得不需要举例子给我听嘛，不同的领域你举给我听嘛，有没有？就没有。所以我要说举这个话题的例子，恰恰是要证明王琦的说法，因势利导不必要从零开始，一定要苦兮兮的，我这个我赞成。但是如果没有一定的知识和曾经的一些东西作为支撑，体会父亲的艰辛，你不可能超越父亲。中国有句古话，富不过三代。刚才王院长也说了，你还是要多凭自己的实力去展现。家里的关系跟资源可用吗？可用，要怎么用？我们学历上已经不占优势了，但是学历跟学习力永远是一对相生相长的关系。就是我们未来在知识爆炸的年代，不断学习、持续学习和快速学习的这种力量、这种能力要，你要展现出来，好吗？对。他现在最大的优势一点是两点，第一，他一点油气都没有，
他不油，没错。第二点是他已经醒了，对，没错，他已经醒了，对。所以我们就应该告诉他应该做什么。这个只不过是时间差上的一个概念。现在我要先进入职场，先抛开所有的东西，抛开父亲，抛开所有现有的东西，去提升自己的干货和实力。然后等到有一定实力和基础的时候，再去利用家里面父亲和现有的这些优势条件，再去使我自己的发展更加有活力。我是老板说的都对，但是它是阶段性的，是一前一后的。来，第一轮选择去火流。还有九盏灯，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火友。天生火友还是什么呀？就唱首歌吧，比较简单。行吧，来吧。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原来我们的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那为我对抗世界的决定，那为我淋的雨，一幕幕都是你一尘不染的真心与你相遇。好幸运，可我已失去为你泪流满面的权利。但愿在我看不到的天际，你张开了双翼，遇见你的注定。哦，他会有多幸运？谢谢。稍等。哎，你声音好像杨坤的声线，就稍微细腻了。你唱一下无所谓试试。哎，我倒能唱李玉刚的无所谓。会唱吗？啊，你会唱李玉刚的？哎，来点李玉刚的听听。菊花台都映明月，谁知无爱心中寒，醉在去来点评一下怎么样？不是，他唱的歌唱的挺好的，打动你的心吗？加点分儿，但是谈不上打动。啊，嗯，那个就是他其实怎么语无伦次了？你第一次这样，你看，不，我在想怎么。你一直以来都是很稳重的，依然还稳重。啊，就是他长处很明显，但是短板也很明显。你看那么爱唱歌，然后那么在舞台上能表现自己哈。我觉得你看看哪家企业里能给你一个比如说企业宣传或者是文化方向的那种工作，我觉得是可能适合你。比如说什么行政啊、人事，这跟你都我觉得不太搭界。产品运营也挺合适，谢谢。运营也可以，运营也可以。谢谢，我对职场特别。老张，看一下他的性格评估。外向性得分比较高，这也是显示他在跟人打交道方面的一个优势。宜人性得分偏低呢，可能就是你更多的会有自己的主张，不会太多的听别人的话说话。我觉得他身上有一些很强的优势，比方说他的天赋，对商业的敏锐，情商非常高。第二个，独立人格，因为他从小自己独立长大，处理好所有的人际关系，就是他现在需要进入我们这些成熟的企业去学一些管理上的套路和经验，他就可以创业了。作为90后的创业者，我给你点非常客观的建议，就是你的这个阶段啊，我非常的理解。其实我在你身上是看到了很多的才华的，也是非常的觉得你非常有潜力。保时捷，我记得我是在23岁的时候买的，但是现在我完全不会追求那些东西。就我建议你到现在去找到一个在你的商业感可以触及的地方，找到一个切入点，取得一点点小的成绩，哪怕赚到几万块、几十万。也好，这样其实所有的这个经验都是在实战当中锻炼出来的。他现在是否适合创业还是就职？我认为从他的角度上来说，今天还是认真来找一份工作。对对对。但是这份工作能做多久不敢保证，但只要能够认认真真的对待每一天，我觉得对这份工作来说，对于你来说就是有价值。对对对。好吧，看他们留什么样的岗位，好吧。来，第二轮选择去火流。
还有五盏灯，来，您是他们推荐的职位，申志强。我们这边有一个职位呢，是一个品牌活动的专员。我是希望把你培养成一个合伙人，因为我觉得你肯定不适合打工，你适合挑大梁。但是你要跟我跟一年的班儿。KPG 给你留的岗位是，自由翼项目负责人的助理。自由翼是一款基于城市智能咖啡机的，一个无人自助咖啡馆，也是一个我们的创新项目。我相信你跟着这个项目负责人，这个运营过程中的一些学习，未来你自己可以找到自己创业的方向。我给你一个我们集团游学项目的这么一个市场专员的这么一个岗位。我给到你的一个职位呢，是在多点社区去当实习站长，然后成功的运营好一个社区之后，我希望你可以带着他离开，然后完成自己的一个创业路径，就像我一样。灭三盏留两盏。谢谢，有请蔡红颜尹峰谈钱不伤感情。来，请揭晓。对这样的薪酬满意吗？什么叫报销5000元？我先带他一年跟班。那你就把报销抹掉，那就是5000元一个月的工资。OK。好，薪酬还满意吧？你可以问一个问题。是您亲自带我吗？对啊，是肯定是我。我现在，我的工作的核心就是把我20多年积累的房地产行业资源转化为产值。还有问题吗？我需要很好的助理。还有问题吗？没有。没有了，把另外10盏灯2000。有没有薪资超过7000的？灭了，来看一下他们大数据的匹配。依我说，你们就像带刺的玫瑰，一天不扎对方一下就浑身难受。从社交数据上看，你们的性格还挺搭的。这位选手，如果你不选温柔内敛的神仙姐姐，就让给我吧。来，这两个参数仅做参考，做出自己的选择，好吗？10秒。咖啡之一楼氏传媒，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咖啡之一楼氏传媒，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楼氏传媒。楼氏传媒决定。第一优先考虑的还是哪个老板更加器重我，我看重的是在哪里更适合学习提升自己的价值。